中国有56个民族，光云南就有26个民族，这个是水族的房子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偏偏是蓝，蓝蓝现在在自驾游中国啊。那蓝蓝现在在云南昆明哈、斗南花市这周围啊，看，这边还有一个游乐场，这边是一个废弃的游乐场，昨天晚上我就在这边露营了，现在8点钟啊，刚微微亮我就起来了。今天早一点点出发，我们迫不及待的想要回家了，先洗漱一下。现在是早上的8点11分，我们出发啦。玻璃刷干净，每次出发之前我的玻璃都要刷得干干净净的，这样子以便拍视频拍得更清楚。走啦，斗南村，昆明综合保税区。现在到昆明机场这附近了，你看这条路上的路灯一直是开着的，这路灯是不是忘记关了呀？363公里到达长沙，现在到马过河旅游度假区这里了。看到这边有一个可以玩的地方，我就停车下去看一看。哎，这边建设的还蛮漂亮的啊，这边还有游船，类似一个古街啊。这边还有很多房子没有建好，等建好了应该很漂亮。过新桥，这边还有一个房车营地，房车营地看到没有？到曲靖啦，曲靖的万达广场，这路上根本没多少人呀。现在是下午的1点57分，已经开了217公里，5小时44分了。我现在到了一个多乐园风景区，这里，这边有一个很大的停车场，准备在这边歇一歇啊。下了一碗面，今天到达这个停车场之后啊，我就没走，然后做了一个饭吃，睡了会儿觉。这是我出来这么久啊，第一次中午睡午觉，开了5个小时，真的是累惨了。睡醒之后我又洗了个头，所以就不准备走了，今天晚上准备在这边睡一个晚上再走。现在带大家去这个景区去看一下啊。我刚刚到这里的时候是1点多嘛，哎，2点钟了吧，然后来的时候这边很多人在这边玩，咱去看一看这边都是玩啥哈。就是这样子一个大停车场，非常非常大啊。景区是在这里，咱们走进去看一下，这边都好多古房子啊，这边还有个介绍，咱去看一下。多乐园景区溶洞前景图，哦，它是上面看溶洞的啊，还要上去啊，还挺大的啊，上山的。然后这边是全景图，多乐园风景区啊，集喀斯特奇景探秘、古部落文化、花卉观赏、野果品尝、特色酒店，就是综合哈。新天龙八部的取景地也是在这边取景的啊，这边有很多客栈，是4A级的啊。哦，它这个是售票的哦，售票时间已经过了，全票是98，半票是49。咱去这个古房子这边去转一下吧。幸福是奋斗出来的。这个大屏幕现在正在播报《天龙八部》。这边晚上挺冷的，白天的时候真的超级热。好安静啊，现在一个人也没有。可能这个地方也都是路过的人到这边来玩一下吧。多乐园风景区，这个是景区大门。这个楼梯好高呀。景区大门啊，没有工作人员，我就进来了。这98块钱的门票，这看啥呢？看这荒草吗？这没啥内容可看呀。前
其实我早点来就好了，这边可以看日落。我来晚了。你看这看啥嘛？走了好远，看到有一个指示牌，月季大观园新园，一层溶洞，三层溶洞，去看一下。这边有一个很大的草房子，圆的，能进去吗？应该从这个门进去啊，但是现在这个门没开呀、啊，人家下班了。这叫什么？水族非遗文化传习馆，关门的呀，咱进不去了。这个窗户开着的，嗯，也没啥嘛。这是空房子，里面啥也没有啊。门都关着的，你看还是挺有意境的啊。不知道里面是啥，全是木头的，底下是砖结构的。这边还有一些游乐设施，小孩子的玩的挖掘机，其他就没什么了。这个楼看上去还是比较有特色的啊，水族。中国有56个民族，光云南就有26个民族，这个是水族的房子啊。好了，我们现在回去了，因为这个景区里面现在一个人都没有。其实很多人会问兰兰，一个人出去旅游啊，害不害怕？你说都没人，你怕啥呢？除非怕野生动物，是不？很安全啊，越是没人的地方越是比较安全。回去了，看这落日还是挺美的吧，我要赶快走了，天黑了。